我们现在介绍这道菜为酿鲜菇。首先，包装打开来，里面有已经酿好绞肉的香菇。自备的调味料有沙拉油2大匙、胡椒盐1小匙、水100cc。首先，我们锅中先加2大匙沙拉油。等油热之后，把香菇有肉的那一面朝下，把肉煎至表面焦黄之后翻面，加入水100cc，等酿鲜菇都煮熟后取出，撒上胡椒盐。我们酿鲜菇完成。